你不认得我了？再认，再认。你以为皇兄不把你赐给我，你就可以背得出我的手掌心了吗？我还不是照样可以请母后的宫女抓你回来。母后？那太后？太后不就是我母后，皇帝不就是我哥哥喽？你是？太监建宁公主还不下跪？哦，太迟了，大逆不道，斩！哎，你不要那么冲动嘛，我绑着不能动啊。不管，大逆不道，斩！挖掉你的眼，还是割掉你的鼻，还是切掉你不应该有的地方呢？照我看呢，你不如把我放出来先。了不起，你想怎么样，我照做就是了吧。试试看，扮一个最帅的样子来看看。不需要了，现在已经是了。那就扮一个最丑的样子来看看。不行啊，怎么扮也不会丑啊。或许，那扮一个最淫贱的样子来看看。那更不用，你照一下镜子就是了。我哎。什么都可以，我就是不扮乌龟。为什么？这是我个人的原则。那好吧，你不扮乌龟就要给我打。好，我扮乌龟。不要，我要打。笑，不要打。哎呀，我笑。我扮乌龟，扮乌龟很过瘾呢。真的？哎，笑笑，相信我。那好吧，好，你就扮一只被我打的乌龟。不要打呀！不要打！为什么你要逼我？来嘛，我求求你，你打我。你说笑是吧？是啊，拜托你，你用你最厉害的那一招打我啊！我从头到底就一招而已。那你就用那一招，来，求求你打我。哎，那怎么好意思啊？快点，快点，打我！好怕了你了。公主，请接招！我，傻瓜，哭什么哭嘛？我会好好待你的。你可不能骗我啊你！我自有分寸。